东北人餐桌上的解腻神器。食材准备：黄瓜、干豆腐、白菜、粉皮、香菜、蒜，基础款就够香。调万能料汁：辣椒油、酱油、翘油、酱末、香油，搅拌均匀。用芝麻酱替代香油也超香。加盐调味，料汁淋食材上，筷子从盆底向上翻拌，让每根菜丝吸满料汁。粉皮最后放轻翻匀5分钟，搞定家常凉菜，解腻开胃，配米饭下酒都合适。点赞关注收藏试试吧。